天的妈！今天的水特别的浑浊。哎呀，来个小八爪吧。你看这个水，刮风了之后，哎呦，哎，八爪鱼要跑。水特别的浑，海兔，来海兔，虾，冰虾来上一只。哇，今天这海兔挺多的。这个海兔，好，来个这个吧。我去，这个不行，来上一个小一点的。哎，明虾，你看这虾不少，就是水好喷嘛，就是水黄。整点小虾吃吃。沙板子。来个螃蟹。整点扇贝吧，今天头2天刮那个风很大，跑了。哎，跑了算了，不爱捉了，不捉了。你看这皮皮虾来上一个，不想再回头了。今天这个米好多呀，今天。我去，海兔，米好多，挑都不好挑，今天。来吧，又来一个，刚才那个跑了，那就你吧。来条这个鱼，来上一个。这个螃蟹，挺肥，来上。看前面，这个水呀，这种小沙板子好多。今天吃点什么都不太好捡，吃点啥都不好捡。这铁头，这个螃蟹好肥啊！这个小花大蟹都是蛮高的。你看，哎呀，这个螃蟹，不吧，我感觉海兔吧，这个小梭子蟹小一点。这水太浑浊了，今天太浑浊，还有这个小梭子蟹好多呀，这。走吧，兄弟们，简简单单吃一点，要快。咱们换一个吃法。爆香。哇，这小香味儿，好香啊！看着都香啊！来个海兔吧。哇，哎呀，好吃。用筷子，不行，太慢了。这个籽，这个膏，好香。来个鳗鱼。哎呀，真香。偶尔换一个口味，感觉真好。这个八爪鱼爪子香，有劲道。香。看来偶尔还是要换一下口味的。今天感觉特别香，海兔，哇，这籽这高。